文山焚化炉的这个进度哈，来那个环保局吴局长，我想这个台中市垃圾去化哈，牵一发动全身，环环相扣。那既然今天专案报告提到了文山焚化炉最新的这一个新炉的这个进度，我想请教一下，今年12月24号之前，什么时候会有这一个文山焚化炉正式动工的这一个作为？那个跟预做报告了哈，因为这种物件，我们是在这个年底呀、不啦，卖年底啦，你今麦你都倒数几天，已经很清楚了。有啦11月28号要投票，每一个议员都知道我们每一天要做什么事。对对对。12月24号你就要离开这一个职务了啊你没有办法跟我讲说文山焚化炉目前最新的进度，你这边还在跟我讲115年完成这一个施工前准备，预计取得建造并申报开工。对啊。所以你的作为，我们都你无要正式动工啊，你拢搁得要打迷糊仗啊。有啦。什么时候？因为跟预做报告了哈，我这边迄个建筑铸造已经请啊嘛哈，啊，再的迄个水保吼，啊甲迄个。你有而且具体的时间嘛？这边波。那我只能进度追踪你啊，你没有办法。我觉得你们包括上礼拜的卫生局，包括现在环保局，专案报告就是正式的公文书。我们希望正式的公文书里面，你们可以清楚载明我们议员监督质询要求的资讯。所以你到底去年你们也说有先期的这个施工准备，你们也作业了。那我现在就问你嘛，最后4个月这遐简单的代志，你讲不出，你当时要动工？11月、12月、10月就这样子嘛，这个讲不出来。没啦，迄个跟预做报告了哈，这边建筑这个工程的话哈，前面有很多这种许可要申请嘛，啊，现在有去申请。这东西恁家己恁的作为啦，就是因为你们前置的作业没有办法整合好，所以你不敢跟我讲所谓的动工。今日不是讲我一定要去遐动工，去遐创啥？问题是这个是一个我们监督的一个稽核的一个指标期程嘛。你如果连正式的动工你都不敢办，你会跟我讲说今年不会拖到？而且我请教你一下。文山焚化炉什么时候新建？就是晚一天新建，它就晚一天这个运转，影响的是后端大里掩埋场暂置的垃圾。我请教一下，到目前8月3号最新的这个暂置量，你们统计已经多少吨了？差不多来，按若讲掩埋就慢讲啊吼，这裸露的啦，吼裸露的本来7万几吨，现在它剩3万几吨了。不啦，总体的垃圾总量嘛。不啦，啊总量迄个伫下骹看袂到。什么看袂到？你这个数字的话，掩埋它。你现在我们在跟我们每年待会这现场还有其他的那个大理区的议员，你看你安尼讲对不？不啦。到了这个第一个会期的时候，你说45万，我也了解恁啊，照恁的内部统计，有够要增加到48、49啊，是不是？够一直持续上升？没有了。啊，你的 SRF， 而且你的这个太空包的计划。我们在列执行进程啊。无啦，啊，这拢持续在做嘛，跟预做报告了吼。这边大理迄有迄物件拢是因为税收。啊，垃圾臭味嘞！我今天包括垃圾场周边时常会接到里长的陈情、民众的反映，臭味你要处理？你有啥物具体可行？现在就当解决的方法无？有啦，跟你做报告了吼，要把它味道另外点处理，味道我那个用单宁酸给喷了都无。不是，你那个是固定的，是人家有通报才处理，还是什么？因为我看你在这个外埔生质能园区，你都特别强调你建制的最先进的除臭系统。对，我们。啊，你这嘞？后水 A 啦。啊有无？大理掩埋场，互你占坑48万栋，你即马逐工坑，你即马搁打我狸猫换太子，数字抽换，即马存偌济？你好像搁讲5万。啊，唔着我黑白骗，我48黑白骗。不会啦，是讲伫掩埋下骹的啦，即嘛是讲裸露的啦，两个。不是啊，你这个就玩文字游戏、数字游戏嘛。你现在又给我发明掩埋跟裸露，所以过去1年瞬间30万不见了，瞬间40万不见了。你现在的数字基础又变5万，不可以这样子。不会见的，来，吴局长，你最后4个月的工作，我们还是一天一天的要求你。第一个，文山焚化炉什么时候动工？就跟你讲嘛，10月、11月、12月，这就简单了。你敢无在调到我一个具体的说明？我甲预做报一定讲12月啊。一定讲12月。对。拖就拖上袂讲的对，你的意思是安尼？不是拖的，因为各种程序光在这完整。对，所以我今天要讲，前端的各项准备程序一定要完成。对对。大理掩埋场的垃圾48万吨，我是排泄，搁带你写伫遮，带你绕开的尔啦。你搁带我偷换数字，什么5万吨？5万吨，越讲越夸张，我们就。